键，瞬间变调，其实非常简单，大家喜欢我的分享，右下角帮我长按3秒点赞助力，非常感谢，下期再给大家分享好玩的魔术。我就用这个检测器来看一下，如果说亮灯，它就是程序机哈。看到没有，亮灯了，它这个机器就是程序机。那我们看一下正常的机器会不会亮灯？正常的放上去，不会亮哈，不会亮。亮灯就是程序机啊。这种走得慢，洗不了，就是没有流程快，看见没有？削掉这个边缘。